终于使用一两个月这一台 Galaxy Tab S9 Ultra。那今天来聊聊今年的 Tab S9 Ultra 究竟升级了哪一些地方？这个 14.6 寸的史诗级巨大平板究竟好不好用？是不是真的可以取代你的笔电？而且以及它是不是真的可以打爆苹果的 iPad Pro， 成为新一代的 iPad Killer、iPad 杀手吗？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那首先，它跟去年差别在哪里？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这个处理器升级成了今年的 Android 救世主，高通的骁龙8 Gen 2， 而且一样是特制版的 For Galaxy。然后再来最有趣的是，这一次的平板支援了 IP68 的防水防尘，这应该是市场上唯一一台有支援 IP68 的防水防尘的平板，这个真的是蛮特别的。像是我很常洗碗的时候要去看平板，那我现在就不怕手湿湿的时候去使用它，蛮不错的。而且我觉得最猛的是它并不是做半套，它是全套都防水，包含它盒装内附赠的这个 S Pen， 它也是 IP68 的防水防尘，而且在水底下你还可以拿它来写字，就真的是蛮惊奇的。看到那一秒是真的会吓到，哇，水底下还可以写字。然后再来一个我觉得很不错的升级点，就是我去年刚好有建议，就是这个 S Pen 改成双向磁吸充电的。去年你要对准某个方向它才会充电，但今年它两边都可以充电，就非常方便，方便很多啦。好，然后再来第二个问题，就是这么大的萤幕究竟实不实用？我必须先说这个萤幕真的是非常的巨大， 14.6 寸，比我的笔电 MacBook Pro 的14寸都还要大。我觉得最奇妙的是它的厚度，它的厚度真的是非常的薄啊，拿着这么大的萤幕，但是确实有这种厚度，真的让感觉非常奇妙。你要知道，这里面可是塞了一颗11200毫安时的电池和一大堆有的没的，但是它却这么的薄，非常的惊奇啊。那接着回到实不实用的问题，我觉得在问这个问题之前呢，你就要先问你自己，你需要这么大的萤幕吗？因为依照我的使用场景，我大多数来讲都是观看影片，那我拿这台在看的时候呢，我觉得那个沉浸的感觉是非常加分的。那如果你的使用场景是绘图啊，或者是书写笔记，拿这么大的萤幕去绘图其实是非常方便的。而且蛮奇妙的，在放在桌面上书写时呢，平板是几乎不会晃动，这点非常的棒。所以这么大的萤幕好不好用这一点呢，就主要是要看你需不需要。因为我自己用起来是觉得蛮不错的，至少科技感拉满，爽度很够。话说我刚刚提到它的电池大小，那我顺便讲一下，这一台它支援是45瓦的充电速度。不过其实最想讲的是，我还蛮建议各家平板都可以学习一下 Google 的 Pixel Tablet 的那个磁吸充电座。哇，这真的是一个超棒的想法，可以解决平板一直忘记充电这个问题，而且放在那边就可以当时钟啊，或家里的中控台在那边看着。非常的实用啊，我强烈的推荐三星可以参考一下。然后再来就是这块萤幕采取的是特殊切割的设计，有一个小刘海放置前置镜头。那虽然是很多人很讨厌的刘海设计，不过我自己是觉得还好啦，我觉得它前镜头的位置很棒，就是放在这个横向的这一侧，特别适合这么大的平板，因为大多数的时间你应该都是横的拿着啦，那拿来视讯应该是蛮好用的。那像现在这一段就是使用前镜头直接进行录音，然后也直接使用它内建的麦克风来进行收音。那底下留言告诉我一下，这个录影的品质和这个收音的品质你可不可以接受，拿来视讯是不是够用。那此外这一颗前镜头呢，也支援了脸部解锁的功能，然后它还额外提供给你一个光学的指纹解锁在它的萤幕下，所以我觉得还算是蛮不错。整体来讲它的解锁方式算是蛮多元方便，那不知道你可不可以接受。好，再来下一个问题，就是这款平板可以取代笔电吗？不过在进入这个问题之前呢，要先来感谢今天的赞助商 LINE 贴图作家耍废双人组。接下来宣传是他们的贴图厌世胖胖猫不想上班第二弹。那这是一款专门给上班族使用的厌世贴图，不论是画风啊或实用性我都觉得蛮好的。那像是这一款不想上班，你确定你这个点点点点点都非常实用，而且像是这一张犹豫就是想要，超级适合拿来推坑的。那突然如果社畜想要回去公司上班的话，你也可以使用谢谢帮忙和再麻烦的去在上班中使用。总之想购买的人，你进去 LINE 贴图搜寻厌世胖胖猫，或者在这部影片底下的置顶留言和资讯栏都可以找到购买连结，那就推荐给你们咯。好，然后再来回到刚刚的问题，就是这款平板可以取代笔电吗？毕竟这一款 Galaxy Tab S9 Ultra 还有一个键盘套组，那它
整个弄起来就会非常像是一个笔电的感觉。虽然说这个键盘并没有随机附赠啊，而且我觉得它的售价也不是很低，要价要6190元，真的是有一点价格在。不过整体来讲，我必须说它整个装上去之后非常有笔电的感觉。那搭配这个键盘套件之后呢，你是可以直接有键盘以及触控板的部分，是真的算是蛮方便的。不过能不能取代笔电这件事情呢，就要看你平常在笔电上做了什么事情。如果只是一般的打打稿啊，或者是看一些东西，一些比较文书的部分，当然是没什么问题。但是如果你是想要剪辑影片，或者是玩一些重度游戏，这个就比较难取代笔电的部分。不过单纯以打稿来讲的话，我觉得这一次的中文输入法进步很多欸。选字的时候你可以用方向键去做选择，那 Ctrl 可以加上符号去打上标点符号，或者是你可以用 Ctrl C 去复制， Ctrl V 去贴上，那甚至连 Ctrl X 去剪下以及 Ctrl Z 去恢复都有，就整个用起来的感觉我觉得非常像是笔电。而且触控板的体验我觉得也还算是 OK， 手势都有支援，整体的使用性来讲我觉得算是蛮方便的，也蛮好的。而且必须说这么大的萤幕用起来真的超级适合多功处理的，每个区块你看起来都不会到太小，那整个就看得非常的方便阅读这样，然后大小也都蛮不错，这点真的是蛮好的。而重点是，假设如果你觉得它不透像笔电的话，它有一个大绝招叫 Samsung DeX， 这个打开之后就超级像是一台小笔电的感觉。所以回归到问题的本身，我觉得我想给的答案就是，如果是文书之类的话是 OK 的，输入法和操作性都有一定的水准。但是如果想要剪辑影片或重度使用的话，这台平板就要加把劲才可以干掉笔电的部分啊。对了，这个键盘套装还有点比较可惜，就是它需要背后的这个支架去支撑这个平板，这也就意味着你必须要在一个比较平坦的地方给它撑着，跟笔电的使用习惯稍微比较不一样，你不能躺着使用，也不能歪歪的使用，就是要正襟危坐的使用，这一点就稍微有点可惜。不知道之后可不可以出一个新的套件来克服这一点，就是它不需要这样连接着，它也不需要这个支架去做支撑，就可以轻松的撑住平板的部分，就蛮期待之后三星提供新的配件咯。然后再来最后一个问题，就是这款平板杀死苹果的 iPad 吗？那某种程度上来讲，我觉得是可以的，但某些部分我就觉得它需要加把劲，像是这一款是少数有支援 IP68 的防水防尘，那这一点 iPad 是绝对比不上，或者是像是这个超夸张大的萤幕，这个也是非常的离谱， 14.6 寸这一点 iPad 也无法比拟得上。但是 Android 平板的硬伤就是在那里啊，就是软体的支援性。例如说这一款虽然说可以连接 PS4 的摇杆打游戏，但是前提是你的游戏本身就要支援摇杆模式啊。像是原神来讲它就无法，因为它并没有支援摇杆模式。哇，你能想象拿一个 14.6 寸的萤幕在那边触控玩原神吗？超级大。欸，比较绝望的是 iOS 的原神就有支援摇杆模式啊，这点就真的是稍微比较无奈一点。我个人目前的感觉就是三星已经尽力去处理了，但是如果一些你平常使用的软体啊，你最好还是看一下这台平板上的试用状况，如果软体层面跟 iOS 是一样的，我相信在这台平板上的使用体验会是更好的。但如果软体本身就没有支援，或者是软体的功能有少，那就真的是比较绝望一点，就蛮推荐你去寄信给那个软体的开发商跟他讲一下啊。对了，还要少讲一件事情，就是这一台 Galaxy Tab S9 Ultra 它是可以插入记忆卡，最高支援到 1TB， 那 iPad 是无法，这点扩容性我想应该蛮多人会在意，就稍微提及一下。好啦，那差不多这就是今天的影片啊，能够长时间使用一两个月这一台平板真的是一个蛮不错的体验，也希望今天影片对于有兴趣的各位有点帮助。那此外我也蛮推荐你去看一下我去年的 Galaxy S8 Ultra 的心得影片，有蛮多的功能和东西都适用于今年，只是碍于篇幅我今年就没有再额外提及了。那最后我的平板应该就是会拿这台作为主力平板做使用啦，所以如果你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底下留言，我都会再回复你。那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见啦，悄悄，拜拜。